大家好，今天呢，我们一起来学习一下如何使用 ImageJ 的多点选择工具进行手动计数。在进行手动计数的时候呢，首先呢，我们选择我们需要计数的一个区域，然后呢，我们在所选的区域里边再进行细胞的一个计数。同时呢，如果你需要计算细胞的密度的话呢，那就将你所计数出来的这个数目去除以你所选择区域的一个面积，那这个就是得到的一个细胞计数。那么通常呢，如果你有一个组织切片，比如说脑组织切片，你获得了小鼠的脑组织切片之后，我们通常会选择三个对应的脑组织切片的一个区域去进行细胞计数，得到某一只小鼠脑袋里边的一个细胞密度。就是说如果你有选择了三个对应的区域，你就将三个对应区域里边的细胞密度的平均值算出来，这就是某一只小鼠的你所选的目的区域里边的细胞密度的数据，然后呢，你至少选择三只小鼠，用同样的方法获得数据，最后呢，再进行统计分析比较。那么今天呢，我们用这样的一张图片来进行示范，这个不是脑组织切片的一个示范图片，但是呢，方法是一样的。我们在这个图片里边选择我们所需要的一个区域，然后呢，进行细胞计数。好，现在我们来示范一下。首先呢，我们使用图形选择工具进行目的区域的选择。之前我们有讲过如何选择图形区的话，我们可以用不同的形状，比如说长方形啊、正方形啊，比如说椭圆形啊、圆形啊，比如说多点选择工具啊，比如说手型绘制工具啊，都是可以的。那么今天呢，我们使用这个多点选择工具来进行目的区域的选择。那我们选择这个之后呢，我们点击鼠标左键，比如说我要对这个区域进行绘制，那么我们就持续的点击鼠标左键。然后在这个时候呢，你需要把它闭合，你可以点击鼠标的右键，就把它进行闭合了。如果你觉得这样的一个形状不是很满意的话呢，你想把它变成光滑一点呢，你可以点击 Edit， 然后 Selection 这里呢有一个 Fit Spline， 这个时候呢它就变成这样的一个类似曲线的一个区域了。那在选定这个区域之后呢，如果你需要把这个区域在这个最后的图片里边进行保存的话呢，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使用之前学过的 Overlay 的一个功能。我们点击 Image， 然后点击 Overlay， 然后点击 Selection。这个时候呢，你所选的区域呢就覆盖到这个图片里边了。那么，如果我们想对之后的图片也使用这样同样的一个区域，同样的形状去进行圈选的话，那么我们就要把它保存到 RI Manager。我们点击 Image 的 Overlay， 然后有一个 To RI Manager， 然后这个时候呢，它就自动保存在这儿了。这个时候呢，你可以点击 Properties， 对它的名字，比如说我把它改成一，然后对它的一个颜色呢，都可以进行修改，以及它的线条的一个宽度啊，都可以进行修改。然后点击 OK 之后呢，我们点击这个 More， 然后点击 Save。比如说，我就直接把它当成一，因为我之前保存过一个，那我们就把它替换掉。好的，那么这里有个一呢，其实它就是这个 Labels， 如果你把它不勾的话呢，它就就没有了啊。你把它点击之后呢，它这个一就出现了。好的，接下来呢，我们可以使用 Ctrl 加 M 把这个所选区域的一个面积呢算出来，或者是你用 Analyze， 然后有个 Measure 这里也可以计算它的一个面积。那么我们用快捷键 Ctrl 加 M 的话，它就直接算出来这个 Area， 就是这个面积。因为它的一个单位呢是像素 Pixels， 所以呢它就是Pixel 为单位的一个面积。好，接下来呢，我们对所选的这个所选的这个区域里边，它的细胞数目呢进行标记。我们选择这个多点选择工具，选中之后呢，我们在这里点击一下，它的第一个点击就出来了。然后呢，你再点击一下，它第二个就出来了。再点一下。好，这个时候呢，你就总共算了八个，因为它这个有八个。如果你在不小心点了这个地方，你要把它删掉怎么办呢？你就点击 Shift， 按住 Shift， 然后呢把鼠标
放在这上面点击鼠标左键，它就消除了。或者是呢，按住 Alt 键也是可以消除的。有时候呢，在你选中这个区域之后，选中这个多点选择工具之后，直接点击这个所选的区域，可能这个数字不能呈现了，那你就首先点击外边某一点，然后呢你点击 Shift 或者是 Alt 键摁住之后，然后呢把鼠标左键进行点击，把这个消除之后呢，然后再到你所需要的目的区域里边去进行计数。在我们进行这个细胞计数完毕之后呢，我们同样使用 Overlay,Image 的 Overlay, 然后点击 Add Selection, 然后呢点击 Image Overlay, 然后 To RM Manager, 然后这个时候呢之前的那个不见了啊，我们把之前的那个把它显示出来，一个 More, 然后一个 Open, 把 One, 对，这个时候呢，我们就把第一个的之前保存的这个区域的这个也把它显示出来。我们把 Labels 点击去掉的话呢，那么这个图片的标记呢就显示出这个样子。好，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已经在所选区域里边进行了计数。这个时候呢，我们希望把这样的一个东这样的一些计数的一个信息呢也保存，因为怕它消失，所以我们把它的 property 呢，比如说把它改成2，颜色你也可以进行修改。然后我们点击 more, 然后点击 save,一样的方法，点击 save。好的，这个时候呢，你有八个，对不对？如果你要进行它的细胞的密度的计算的话，你就用这个八去除以我们刚才的一个面积，这就是它的一个细胞密度。那么在现在，我们已经把这个区域，已经区域类的这个计数的信息已经表达出来了。如果我们需要把它保存的话呢，我们应该怎么办呢？我们到这个 RI 的 Manager, 然后点击一个 Flatten, 啊，这个时候呢，这个图片就出现了。这个时候你会发现这里有一些不连续的这个东西，这是因为，在这个图像进行处理的时候呢，如果它这个图片不是很，就是没有放大很多的话呢，它就会出现这样的一个情况。那我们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点击这个放大镜，可以看一下。鼠标左键，你可以其实可以是发现它是连续的，只是说当它缩小的时候呢，可能这个信息呢就不是特别的完善。好的，我们如果想要保存这个图片呢，我们就点击 File, 然后点击 Save As, 然后点击 TIFF, 把它保存 TIFF 格式呢，可以最完善的保存你所想要保存这个图片的一些图片信息，其他的呢，它可能会把这个图片的一些信息呢给去掉，所以我们选择 TIFF。一般呢，你去投稿 SCI 的话呢，也是会要求你使用 TIFF 格式。我们点击 TIFF, 然后呢，我们点击 Save。好，这个时候我们再到这个桌面上，打开这个图片看一下。这个时候呢，我们就把这个图片所框选的这个图形以及你所计数的这些信息呢都保存了。这就是我们使用 ImageJ 进行计数进行缩选区域的一个计数之后这个过程，以及这个图片以及它的一个思路。那么这个呢就是比如说你是某一个脑组织芯片的某一个区域的话，那么你就要用同样的方法进行至少三个对应切片区域的一个细胞计数，然后算出它的一个细胞密度。用这至少三个对应切片区域的细胞密度呢，它的总和呢，那就除以三。如果你是四个对应区域，你就除以四。那这个时候呢，就得到单只小鼠的目的区域的细胞密度的一个数据。然后呢，你至少要使用三只小鼠的一个切片，然后用同样的这些方法呢去获得这个数据，最后呢进行统计分析比较。好的，这就是今天我们所讲的使用 ImageJ 的多点选择工具对
细胞密度或者是说细胞计数的一个方法的一个探索。希望这个对于大家的实验有所帮助，谢谢大家。